看看我们这里昨天晚上下了好大个雨啊，又下大雨，又发风，又打雷，吓死我了！昨天晚上把电都停了一个晚上。下完雨，我大伯在这里挖土了，要种白菜了。今天有粉丝来买鸡，应该是镇上的粉丝，卖了2只鸡。昨晚下暴雨了，鱼塘里面的鱼都出来玩了。我们过来看看，这里有这么多人在看。他说那个鱼浮起来了，都可以捞起来。你问了几个？那些也是脑壳，那个弄成脑壳的那些。你慢点点。你捞着干嘛？吃啊。哎，那草鱼可以。哎，因为他跑到对头。哎呦！然后。哦，那个大鱼捞到了。那个。哎呦，弄了个大草鱼哦。这样整的那个呢？嘿，钓鱼哥还捞出一条草鱼。哎呦，这鱼啊，可不可以吃哦？可以啊。可以吃吗？昨天下暴雨嘛，它那个就是雷电打了。那个好大的。好大的啊，不是小的啊。你怕不怕？不怕。不怕。煮了。煮了。煮给哪个吃？给妈妈吃。给妈妈吃。吃。你楠楠吃不吃？吃。楠楠不吃。你看钓鱼哥还去捞了一条草鱼，在人家鱼塘里面捞的。儿子，你说你抱一个被子干什么啊？啊？我儿子从小到大就抱成这个被子，他说这是他的毛毛，每天就要这个被子，没有这个被子他就不愿意睡觉。然后有时候就是拿这个被子来抱着，也不知道他为什么这么喜欢这个被子。特别是哭的时候就要这个被子。干什么？打扫水，还弄得三妈叫我们过来帮忙拉南瓜。哦，上次我记得我妈妈和还过来帮拉了点。哇，还有圆圆的冬瓜。冬瓜还有这种圆圆的，我怎么第一次见？有圆的冬瓜叶，像西瓜一样。喜不喜欢吃嘛？喜欢吃。好不好吃嘛？那个圆的冬瓜。圆的冬瓜好吃啊。好吃啊。我没吃过。哎，等会儿去吃嘛，一起吃嘛。那个圆的就要去吃了。打肚就行。甜不甜啊？跟哪个都可以。跟那面我们那还那个都个普通的都直接就跟那个甜。跟哪个都可以。能做点大切，我做一脚大的也拿熟食高头一来地巴头。哦。太阳大耶，都晒干了哎。这样啊，我还没吃过哎。哎，我也没吃过，我这吃晒的。去帮我三妈拉南瓜的时候，她说，给2个冬瓜给我们吃。这个冬瓜我第一次见这种圆圆的冬瓜，因为没有吃过。她说这个好吃，她说可以把它修了，切了晒干，炒肉吃也好吃，没有吃过。
现在的太阳这么大，也可以把它切了晒啊。